欢迎来到林芝。他打一下，然后试试打。再到孟加。这么好感情的兄弟，并没有走高速路啊，这是机场到拉萨，到拉萨。在这个录影机上面的蓝天功能，我不急着看完了这个地方再运一下吧。没上过，没上过几次人，你是真忘还是装？像你这个你翕相，还是要跟吗？没不得吗？爱讲风格吗？莲花生是把他的梵文的名字，他印度人嘛 ，Padma Samba 嘛，把它直译过来的，莲花生啊，莲花。后面行程我们去三郎啊，要看一个三叶寺嘛，这个莲花生大师啊有关系了。这个寺庙呢，因为是印度传过来，最早啊印度过来的。你搞起快紧啊！我红椒。
先去这个第一层呢是莲花生大师，啊，莲花生；第二层是个四季观音，啊，第二层；第三层呢是个无量。我说，我们就只关个鞋，这个你让我去，但是眼睛饶了，这个不好，好吧？而且蓝天白，一般留着，这个待会儿你们要穿的，好吧？你穿的呀，走后看过就好了。上次去带大家去那个的话，太鲁阁啊，走，我说要爬上去，要那个。红火的，嗯，不然呢，继续跟咱们不行。满当铺都做成的。这比较那个，走势走比较短。那是你看多好呢。关着吗？天气吗？没有关。你看天气吗？可以把帽子脱掉，帽子脱掉可以进去。好，进去就不能拍照了，看一看拜了是吧？必须拜照。来的后面来的三个的，他们就是他谁的？要靠近一点，不然镜头装不下。茄子，阿旺啊，是那些他们身上挂哦，身上涂鸦哈，他一定是天然材质啊，是吧？对，不会他听不懂，看年轻的才听懂，这条很漂亮。要转吗？转了，一定要转。嗯，行。哎呀！我们来到大哥，那是我们百年最美的风景。对，没有啊，人家已经在那边拜了，已经拿，人家已经在那边拜。我们第。马油子辛苦了，辛苦辛苦。好可爱！我这个，我的 ，Hello， 八角红 ，Hello，Hello， 我的，我的。
来来，帮我立住来。好可爱哟、哦。Yes。你看这个也很可爱。哈哈哈哈哈。好可爱啊。下午时光有喝下午茶吗？